朋友们晚上好啊，欢迎收听灵异电台。三弟说的这个事儿啊，他说是我爸跟我说的。故事发生在1983年的秋天，这会儿我爸才18岁。18岁的时候，我爸年轻气盛，就喜欢往家里边附近的林子里边钻。结果呢，就在当年拜了个师傅。这师傅是个老猎人，40多岁了，就是我爸的同乡，但是他轻易不带人打猎去，因为他觉着有的人给他捣乱，不够灵巧。可是我爸呢特别聪明，这人呢就看上我爸了，说那意思，我教你使枪，我教你打猎。好多人认为打猎是爱好，其实这不是爱好，这是门营生。在80年代那会儿已经改革开放了，好多人都已经有钱了，打猎不只是能丰衣足食，甚至能赚到不少钱。所以因为这些呢，三妮的爸爸当时特别认真，天天跟着这人在那儿一块混。混了没些日子，三妮爸聪明，那枪法呀，还有对森林里的一些狩猎规则呀，也基本都弄明白了，就算是一个合格的猎手了。可是就在83年这年秋天有一天晚上，大概是6点多钟，三妮跟着这个人一块儿，俩人进了山。晚上打猎啊，有晚上打猎的好处，但是您别听完我说您也是去啊，这得是超级老猎手带着，这才敢晚上进山的，不然的话那可会出大事的。但是这天去的时候，三妮他爸呀是第一次晚上进山，进去之后异常兴奋，一直紧紧地握着这枪，恨不得看见个什么玩意儿他都给他来上一枪。结果导致呢，这一路上他爸的师傅阻拦了他好几次，一直告诉他这枪不能随便开啊，扎不着他们的窝，你这一枪打完，咱这半宿就打不着东西了。他爸一听虽然明白了，但是还是控制不住自己，情绪高涨，看见那树林里边有点什么动静，抬枪这就要开枪，后边一连闹了好几次误会。那为什么我要在这儿不停地说了2遍呢？就是我得让您知道他爸这天进山里边是什么精神状态的。因为后边没有一会儿，就因为他这个异常兴奋异常新鲜，差点惹了祸。这接下来的事儿得到9点半了，俩人已经折腾2多小时了，在山里边。半道上呢，他爸就说要不咱坐下来歇会儿师傅。然后呢，俩人就找了这么个地儿就坐那儿了。坐完之后，俩人就吃带来的东西，喝着水。可是这水刚端起来还没往嘴里边灌了，突然他师傅砰的一下扑上去，把三妮他爸从石头上扑倒在地上，直接压在身下边。当时三妮他爸都懵了，师傅干什么？可是这话还没说完了，师傅这手已经堵上他爸的嘴了。他爸当时懵了，结果师傅这才在他边上小声说，别说话，别出事，有东西。他爸当时异常紧张，然后被捂着嘴，这才点了点头。结果师傅这才把手松开，然后他爸小声问师傅，什么呀师傅，什么东西啊？然后师傅小声的又跟他爸说，你后边往后边看，慢点啊，别抬头，别抬头。他爸这才慢慢悠悠的赶快转过头往后边瞧，后边是个山坡子，一片黑树林子，什么都没有。可是仔细往上边这么一瞧，哟，只见这山土坡子上边有一个小山药子，这山药子的药头上边有个动物。这东西不知道是什么，黑乎乎的，整个身形像只老虎，老大个的，就在那山头子上趴着，而且一会儿起来一会儿趴下。当时他爸就慌了，师傅，这什么玩意儿，这么大个儿？师傅也不知道是什么呀，就跟他说，我也不知道，别动啊，这东西咱弄不了。师傅的话的意思其实就是告诉他爸，咱们这个枪的口径不够，这东西太大了，打不了这玩意儿。他爸当时听得明白，可是还得反问，不是师傅，咱这枪肯定打不动他吧？师傅就没再说话，默认了一下。可是这话又还没说完，只见那大个的动物那边冒出光来。
三妮的爸爸说这光是一点一点发出来的，一开始没这么亮堂，结果呢隔了这么10来秒钟吧，逐渐的发亮，就好像有个灯照着它似的。可是干等这玩意儿一亮了，我的天喏，他爸这才看出来是只红色的大狗。这个红可不是您认为的所谓说动物毛发上的那个红，这个红啊，红的就跟血似的，特别的红。按照说正常的动物除了鹦鹉脖子上能长出这颜色来，剩下的动物长不出这种红毛。还有不只是这些，这玩意儿看不清楚是狗是狼还是什么东西，体型跟半个狮子这么大个，但是这身形又特别的明显，它不是个猫科动物，它是个犬科动物。但是这林子里哪有这么大的犬科动物啊？他妈的，这到底是什么玩意儿啊？一时间三妮他爸吓得头都不敢再抬起来，而且此时看着这东西是逐渐的越来越亮，身上那红色看起来是越来越红。可还没来得及分析出来这东西到底是个什么了，只见这东西慢慢的蹲下了，就跟个狗似的蹲在那儿，然后脖子玩了命的往上伸，一边伸着感觉这个动物要撅过去似的。您知道什么叫撅过去吗？就是感觉它要死了，像是全身在抽搐。可是没抽出来一会儿，这东西的脖子那块就开始鼓起，就跟蛤蟆似的，不，下巴这块像是有个什么气球似的，呼呼呼呼呼，开始越来越鼓。但是鼓了没有一会儿，一下子这玩意儿从嘴里边吐了个光球出来。这光球出来之后飘在半空中，就悬在山腰子边上，悬了有这么一会儿，然后朝着天上就飞了。当时这光球飞的速度特别快，就看见了眨的这么一眼，可是飞出去没隔了2、3秒钟，嗖又飞回来了。回来之后再次停到山腰子边上，结果这只大狗一张开嘴，把这光球又给吞了。但是就在这个功夫，三妮的爸爸实在扛不住了，必定年轻啊，胆儿小慌了，把枪就抬起来了，指着这只大狗就要开枪。亏了旁边有师傅啊，师傅马上拿手把他压住了。你要死是吗？别开枪！他爸这才反应过来，然后反过来这会儿都快要吓哭了，就问师傅：师傅，这什么玩意儿啊？咱不开枪，咱在这等死吗？他这发现咱怎么办呢？但是他爸这话刚说完，本来这东西没发现他的，结果很明显，这东西从山腰子那边把球吞进去之后，腾的一下朝着他们这边转过头来。而且山腰子很高，站在俯视的角度，这东西朝下边看了半天。他爸当时恨不得把脑袋砸泥里边去，怕这东西发现他。不过还好，这东西指定是感觉到这边有东西在动，但是找了半天没找见，结果隔了这么10来秒钟，朝着山腰子另一端蹦蹦跳跳的跑走了。他爸说，虽然这东西跑的时候离着他们挺远的，但是一跑起来的那个动静能听得出来，就跟个小马驹似的，通通通的，很明显他的体重是极大。然后这东西跑走了得好半天，俩人才缓过神来。他爸这才哆嗦着敢问他师傅：师傅，这啥玩意儿这是啊？我是第一次见着这玩意儿。结果他师傅也摸不准，转了转眼珠琢磨了琢磨，就跟他爸说：我感觉这玩意儿不是狗，也不是狼，我咋感觉像是狐狸呢？我之前听的老人们说过，说狐狸炼丹吐珠子。我操，咱不会是看见这玩意儿了吧？他爸当时一听，啥？咱打死过好多狐狸，狐狸怎么会炼丹吐珠子呢？没见过呀。结果他师傅又说他：
你他妈傻呀，不是每个狐狸都这样的，这不就是传说中的狐狸精了吗？他得成了精他才能炼丹呢。可是三妮他爸还不明白，那炼丹干什么呀？炼丹有什么用啊？然后师傅又说，炼丹为了变成人，变成长得跟你差不多了。狐狸修炼得修炼到一定阶段，得通过几次炼丹才能变成人。我问过他们，这就是以前那个老头跟我讲的，但是我真没想到我这辈子能看见这玩意儿。不过你别担心啊，他们说看见这玩意儿有好运，这狐狸也得暗中帮你，因为他怕你把这事儿说出去。他爸当时一听呢，我不给他说出去，我也不用他帮我，别找我就行。俩人的这段对话大概就是这意思了。但是接下来在那草坑子里边趴了可能得半个小时才敢动魂。不过这天的猎可就别打了。当然了，他爸肯定是打猎心切，第一天晚上出来了。但是看完这个事儿之后，都不用师傅逼他回去，他爸主动都跟师傅说，师傅咱今儿晚上回去吧。我说实话，我这腿有点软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故事咱说完了。咱讲过好多期关于这个题材的故事，这期是最细致的，最真的。您知道我说那真是哪个真吗？就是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了，乱套了。那个什么，反正总之咱讲的都是故事。好了，那今天咱就到这儿了，朋友们，明天的节目更加精彩，咱们明天晚上再见。